GU 也可以买衣服啊，上面那个 GU。无印良品那边收了。好，还有球员站。找到一台那种报业将用繁体中文表示。我看一下是不是这个还是这个。报业将用繁体中文表示。这个是指定券，看看啊，要这种才有。5个人，大概做出来了。我用繁体中文版。确认一下，来，我们先看，还有特级券1张、2张、3张、4张、5张。特级券跟乘车券是分开来的，然后进站的时候就要同时2张插入。那这也是5张，好。那你收了好吧？好，而且这个不是来回哦，这只是单趟。我接下来要再取另外一个的。我先帮你拿。好，先拿着。那为什么小阿姨说票很漂亮？他有收票吗？啊有啊，昨天才讲的啊。我不懂票数，没有什么特殊。我没看到他有说票会漂亮。那个什么河口湖那边的、啊。哦，那个是他帮我们买的票，他有帮我们买。那是到当地的票，这个是如何前往当地的车票。
都是票券。都还没用过的。对啊，那你还要塞零钱，在那边对，你还要塞零钱，你只会划得进来吗？可以。还有吗？还有票券吗？还有，但不是现在，接下来到金泽再说。我也不知道。这个还不算吧，是一般般。如果说我们等一下走过去看看有没有再更厉害一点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去穿过那个中间走廊，刚刚中间有个走廊。